强行让自己进入到不换腿的状态，但是那个时候出现的就是，哇，那个疼痛难忍，心力就很弱，所以那几天就自己心里很难过。像我这样的一个身体状态，还有包括我接下去我自己的一个修持，要怎么去突破？其实因为成道我们目的是成道啊，不是打坐，是吧？对。最初打坐只是个工具啊。那你要说非得要是一定不能换腿，一定要通过静坐来成道的话，那没腿的怎么办呢？残疾的怎么办呢？是吧？缺块断腿的怎么能成佛呢？但佛法每个人都可以啊，那就不能普庇三根了，佛不能普度六道了嘛？那你不可能说我不能静坐，我盘不上腿。有的人真的是不能盘腿的。说他骨头有问题啊，腿一个长一个短，或者我就没有腿，你怎么盘腿，是吧？人家不影响成佛，不影响成道，所以这个不是问题。这个不是问题，但是这是个身体是个坚固妄想嘛，是吧？我们的身体是个坚固妄想，就像你坐在这儿，你看到我，好像我6根瘸，胳膊腿都在这儿瘸，很瘸。好像我也会在觉受上觉得我的腿是很硬的哦，可能双盘都不可能盘很久。就是说，我也觉得，哎呀，这身体也有病，但这是个6根啊。那佛学里边，那每个经典都说是6根是个幻境，但是只是你的眼睛现在着相嘛，所以你的眼睛着相，所以你看过来我是坚固，很坚固的，很坚实的，是吧？正是有这个坚固，你才有不可调和的僵硬啊，各种觉受。就说你的腿不柔软，你的心，就说我们的心也是蛮不柔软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说我们心里面，其实到最后问题出现在哪里了？就是如果从空性的角度、最高境界的角度呢，是我们有颠倒妄想，就是说你还没破掉这个梦，就是说你没有觉醒，你没有成道以前，你才会有身界，就是身界就是你有觉受，你有受，有痛啊，有病啊，有生死啊，有生灭啊。我目的是解脱，就是开悟嘛。但是佛说的这金刚这一毕竟空的境界，就说6根我相，这不人相吗？我相人相先就要破的，是不是？但是呢，你现在去参加了共修嘛，你参加共修，人家那个老师说你就得坚持下来那个静坐，不让你换腿，但是也有特殊嘛，有的人就腿有。就像你本身盆腔啊，你的那个骨头啊、子宫啊，这地方是有点小问题的。这种问题就不可能在短时间内，就是说靠你11天的静坐能够达成。所以你的成就很高了，就说11天我就忍下来，就忍好了，也有可能忍坏了，知道吧？还有一个就是气脉啊，调气脉还要自己，就是有些方式的，不是说简单的说我坐在那使劲忍，有的也有会弄出残病，就是说因为静坐得的一些小毛病啊，后遗症啊，腰椎间盘突出啊，甚至会就是说很多女的刚生完孩子气血虚，她坐的时间久，坐姿不正，也会导致盆骨外倾斜啊，也真的会出问题，出点小问题。但是老师要求你静坐，这个是个好事，因为静坐是个很好的工具。但是这个不代表你成不了佛，这风马牛这不相及的事，跟你成佛一点关系。它是个很好的工具，知道吧？所有的法门8万4千法，每个法门都是个工具，知道吧？你成道只是依止这个工具，你可以不要这个工具都可以，只是说这个工具比较好用，因为金字塔型的坐姿啊、双盘、单盘这些工具，在修正里边比较。很多宗派都用，比较好，对人类比较就是说在修正上面，第一是身体会平衡度好，还有就金字塔的形的这个姿势在宇宙中摄取能量是最大的，然后呢，还有就是身体的我们人类的结构嘛，我们是2条腿嘛，你要是4条腿，我觉得这个也不一定是个好，这样坐着也不仅好，因为你4条腿的话。动物它这样子坐着，肯定那个脊柱不对啊。我觉得动物是应该是就像那个懒伸开啊，就是，所以这只相对于人类来设定的一个法门，佛普度6道的嘛，是吧？而且我们如果是盆腔有病，或者腿有问题啊，有的腿真的是残疾了或者什么，就坐不了，就坐凳子也是可以的，
甚至跪着都可以，跪起来跪坐不是还有跪坐嘛，然后甚至坐在凳子上也能入定，甚至人家还有躺着成道的。只是坐着不容易打瞌睡啊，就是这不是唯一的啊。所以如果是说你不会坐就不能成佛，这个肯定是不是的。这个不需要在这上边纠结。这个坚固妄想，你看我这如此坚固的身形，其实是我们有一个坚固妄想还没有开启，就那个坚固的妄想没有既然是妄想，你那个妄想没停。你要妄想停，也许你看见是我是一道光，或者是其他东西，我连这个身形都不存在。我是举个例子啊，就是说你妄想因为诸相非相，你现在不是看我有骨头有肉吗？你拿 B 超 CT 啊，医院里边不是骨头啊肉啊，你那不是诸相非相吗？那不是假，那都是幻境嘛。只是人类的眼睛才能看见了这些，但是当你看到骨头的时候，你就头脑都有一个坚硬。因为就像你看到物质桌子的时候，你就说这个是坚硬的，不可是个物质，是个很硬的，那怎么神通里边就直接穿过去了嘛？穿墙怎么穿过去？当然不是说我墙上开个窟窿眼穿过去，因为到最后神通是无处不在嘛，就是说时空，就是说你心念到了，你说我要过去就过去了，它根本就不是说很多人说我穿的时候穿到一半的时候过不去怎么办？那就不是那样的啊。我们不是在墙上这样进去的啊，是夸就在那儿了，就是一心想事成嘛，一道行道嘛。但这个行是个什么东西？因为我们人类有坚固妄想，所以我们才有坚硬的东西。全是你的妄想未填，所以始终是你停下妄想，你听妄想一定需要盘着腿吗？是吧？佛说我们不能成佛，是因为我们的颠倒梦想导致的。那因为这众生有分别执着，不能成道。因为有颠倒梦想，或者是人也就有五重妄想。坚固妄想排在第一位，就是说认为这个都是坚固不坏的。但是不一样，一天一天在，竟然一天一天在生灭啊、死亡啊，我们在走向衰落。这么坚固个东西，它怎么这么快呢？你看。说明它不坚固，说明它没那么硬。我们的心硬，可能我们的心啊坚固的，不是说刚强难化，就像不锈钢难化嘛。我们很多执着不放的，刚强难化，一定要那样认为，就是那样的。人相我相众生相寿者相，就是其实我们的妄想硬，妄想比你的骨头硬多了，比你的腿硬多了，比你那个痛还硬，比我们这个木板硬。妄想柔软了就全柔软，妄想消失了你就可以是光化了。你光化还用打坐吗？光化没有腿的哦。要不谁就说一二比说生意都没有了，你还打个什么坐？但是你要知道，我说这些并不是说很多你今天你坐在珠海了，那你在大月法师呢，在六祖可能是听到的是他们那边的开示啊，但是在珠海我就是这样说的，因为这也是佛的第一点，都对，也不是说的每个老师他讲的角度不一样，你共修就按共修的来，但是来这儿我就这样说话，我明白，是吧？啊，这是一个角度，希望你从每个角度都能受益，不是说这个老师这样说，那个老师不是角度切入的，这边就只谈第一谛，因为只有第一谛是最正确，剩下的都是方便法。但是你们第一谛已经学过了嘛，是吧？所有的众生的佛学已经这么久，2600多，这么传播这么久，大小密都传完了，佛的法华经什么都讲完了，第一谛早就讲了无数次了，为什么不？而且你们都是生生世世学过的，可能都是复习的，为什么不从第一谛开始呢？去方便法，你第一谛学的熟透了，在每件法上去思考思维都用的话。其他的方法都是个加行了，就是让你回到空性里边的一个辅助。但是第一点不是就是这种空性这节不是在每个事情上都能用的，是吧？如此观察，如此思维才是对的啊。如此观察，如此思维。我应该是自己也有体验到，就是那个就是静坐的时候对我自己的就是身心的帮助，所以可能才会进入到这种执着的这一个状态，也就是非要他整个那个场大家都那样，你觉得你不行，你就很沮丧嘛。
因为共修嘛就是这样，人家都3个小时4个小时都如如不动，你在那儿20分钟就要换腿，你就觉得自己不行，但你有行的地方，所以不要泄气。就说有些地方可能我们比不上别人，那说明这个法门不是特别适合你，甚至说我做久了可能那就调理你的妇科或者那个盆腔都是可以的啊，就是位置这儿有问题嘛啊，但是不要一定要怎么样，修行不是互相攀比的，修行不比较。修行不能比不同的法门，每个众生的根器不一样，这就像一个小草跟一棵大树，你们法门肯定是不一样的，你不可能让小草去说是远观小草那么矮，它怎么能看得远呢？是吧？它小草就是你看自己绿色就行了呗，你不可能就每个法门不一样。